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柯柯。这个旧家拜拜有分上下两集，分别讨论了中古屋买卖和装潢经验谈。上集呢，针对我们怎么找到旧家、买多少钱、卖多少钱，都有一一分享了。如果想要听我经验谈的网友呢，记得点这边看上一集哦。你们看影片时已经正式跟买家点交完，正式交屋了，所以录制旧家系列的每个当下，其实我都是在跟旧家道别。我在这个家做了两次人工，两次试管，然后怀孕跟汤包出生到现在，他快两岁。细数是真的超多回忆，其实要跟这个家道别是真的很感伤，但是我想着至少拍了影片，未来你可以拿出来回忆。好，感伤的话题就到这边，再讲下去我怕我会大哭。我们赶紧就接着谈谈旧家的装潢费。我很后悔很赞赏的装潢，我们的旧家室内坪数大概是18坪左右，然后当初大概花了110万左右的装潢。你们可能看到照片时或影像时会很讶异说，什么？这要花110万吗？其实装潢只要你天地必要重弄的话，做几个柜体、厕所打掉，厨房重弄，冷气重新包管，冷气重新换掉，部分的线路重拉，这些基础工程其实账上上下加一加，差不多就要100万左右。要装潢的有点设计感啊，动线有点改变，大概就150到200左右。如果你是整个老屋要翻新啊，然后屋内动线整个要打掉重练，大概就300万左右。这时候都是要安慰自己啦，钱不是不见了，只是变成我喜欢的样子而已、啊、那再来就是要分享这间房子装潢5年后我最喜欢的地方与最痛恨的地方。我最痛恨的地方就是我们的系统柜五金真的非常烂。那时候我们的设计师还跟我们讲说，你要买好一点用20年啊，跟你说你现在买那个烂的你绝对就是用一下就坏掉。但是呢，我们的五金不到半年就坏掉了。你看那个厨房的五金原本有一点缓冲是没有一个完好的，而且是陆陆续续半年内全部坏掉。后来才知道光是五金啊，台湾品牌就有很多好或坏。系统柜的书柜我们选了一个有纹路的，所以写字会有波纹。另外就是我们东西很多，可是我们没有想到我们需要这么多收纳，所以当初没有做太多收纳。所以现在这个家你会看到很多 IKEA 的收纳柜。现在要来跟大家讲说我最喜欢的点，像这间我们旧家猫屋真的是非常豪华，全家采光最好的地方就是在我们的猫屋。每次看我们家大大跟欧巴在这边晒太阳啊，看鸽子，我都觉得他们真的是好惬意的两只猫。再来也因为我们的浴室打掉重做，所以我们就打造了一个梦想中的汤屋浴缸，偶尔可以跟阿汤哥一起泡澡聊天。其实我觉得有好有坏，这些都会成为你的养分，你就会知道你下一次的装潢预算要怎么抓，然后要怎么做，要注意哪些细节。所以我们也把这次旧家装潢的经验放到新家的装潢，希望能够帮助到你们。那要正式跟旧家说拜拜咯，拜拜。